啊。So much on the highway.但是我们摩托车、电动车的话太少了。对，因为交通方面，他们就是觉得这种的东西，比如说电动车对交通不方便。如果太多了，所以他们就是喜欢买车子，人口也比较少。The taxi driver was even looking at me and I was trying to wave.拍掉吗？没有了，拿到。你年龄不大了。你猜我多大了？呀，这个有到21岁了。没有，是吧？我29了。29了。对的。真的。我29了，我老了。我就是一个运动的人。运动人就是会看起来很年轻，因为我做的运动太多了，还有我吃饭的习惯也就是比较健康。对的。因为这边这个叫20几岁的叫小孩。哦，明白了，明白了，叔叔。你看我有多大？你大概45。45。啊。或者43左右。是了。啊？54岁了。什么？54岁。什么？真的吗？真的吗？看不起来。明白了。看不起来。我特别喜欢拍视频，所以我就是觉得非常高兴。骑摩托车，因为我第一次骑摩托车。我们国外的没有，我会骑摩托车，但是在今年的话，是我第一次骑。对，因为我有摩托车，摩托车在沈阳，对的。但是在最近的话是我第一次，所以我觉得非常非常有意思。会骑摩托车？对的。你们那边人吃饭是不是用手抓？什么？哦，有的是吧？有一种的传统的饭，那个一种的传统的饭就是要用手抓，对。因为那个就是不用手的话吃不了。不用筷子啊，我们这边有筷子。我们用是吊车，吊车。但是还有一种的传统的饭，那个饭就是用玉米饭做的，就是要让那个玉米饭变成一个粥，
然后那个粥就是要让它变得非常，对，然后用手去放。你会打拳吗？啊？会打拳吗？比如说，那个拳击对不呀啥的？好像不会，因为我的锅子没有，我的锅子非常安全，对，所以我们没有那种的东西。我从来没有见过或者摸，我没有，因为南非是一个大的地方，有些地方有，有些地方没有，但是我自己好像就是没有遇到过。你看英语好轻松你啊！中国的武术。武术哦，你会武术吗？对。我学到过一点点功夫。I just decided to go up today. I think you guys might really enjoy it. On the bike. 你工作多久了？工作30多年了。哇，你原来的工作是做什么呢？部队上吗？你原来的工作是做什么呢？在部队上。哦，明白了。在部队上转业回来。哦，明白了。那这个工作怎么样？现在转业回来应该开车呀啥的。我开车。开大货车。还可以。一天能赚大概多少？1500。啊？1500多。那挺好的。开大货车了。明白了。经常跑。明白。闲着无聊。家里待着闲着无聊。对。你是西安什么地方的？咸阳。真的吗？美得很，我在咸阳待了6年了。真的。我是从陕西中药大学毕业了。我拉你们这个非洲那边第3个人，你加上你第3个人。太好了。不过你这个汉语说的太好了。谢谢。这是阳山村。我就是觉得我们去一个地方，我们必须学习里面的语言，非常重要。到哪里都有那个那个语言的。对。你们那边，我以为是国旅游去。什么？国旅游。我去过吗？没有。那个地方风景不错。你到这儿哪里下来？我什么？这个就是阳山村。我看看那个地图它在哪里。就是这儿。就是在这儿。我在看那个地图看看。这是阳山村。地图他说还有，你看他说这个。还有往西行。对。可以顺道啊。可以，谢谢你。今天是我第一次来，所以就是很容易迷路了。阳山村。
我以后如果要经常过来这边，我会跟你说。好，来。我觉得我要交你的微信。好。对。然后如果我要经常过来这边，我会发给你短信说。可以留个电话就可以。啊，对。哎，他说这个我不知道，就做系统。对。是往前面吗？啊，对。没错的，这要系统上。哦，好，明白。啊，家里有开会，所以但是我觉得我以后会经常过来这边，或者我会让我的朋友经常过来这边。所以如果情况是这样，我会就是给他你的联系方式，然后他到那个地铁站，我他自己可以过去，或者如果是我要过来，我可以就是到那个地方跟你说，然后你可以经常带我过来。导航对着呢。好像对着呢。对的。对着呢，对。是不是？啊，是的。对。这叫西洋山。我西洋山。明白。是不是说右转吗？对，右转。右转吗？啊，对了。没有这边，好像是这边。是不是右转？啊，他对不对？哎，他说这个，我也不懂。这个。好像是左转。对的。左转。好像是左转。啊，左转，再见。西洋山。你知道吗？他右转还是左转？他说这个，是不是到了吗？他说这个。对了吧？好像我给他打个电话。一看到一个外国人，他们就是你给他，嘿，我怎么去这个地方？他就是想跟你聊天。他们就是对，不知道应该就是因为外国人太多或者什么呢？我在国外的话，我们对就是我去英国或者我在美国，我不会跟随便的人在路上聊天或者问你问东西。我们会外国人有那种的，比如说我正在面对我的朋友们问为什么我去长洲、江苏什么呢？有什么感？我跟你一起 happy 一下。然后没有办法，因为就是老朋友。对，老朋友的话，hello，我可以用 like which call， 我可以用哪个 call？你再说一遍。东或者西。东或者西，我快到。一个东口和西口。一个东口或者是。他说他不知道。知道。对。就是那个，比如说你应该从地铁。你看他旁边有没有人？你问他，让他问一下他的东口还是西口。你在你进的是东口或者西口，因为他要知道他不想我走路。好，那你看看，然后你告诉我。他说他想看看，因为他自己不知道。
实在不知道了也就算了，就是说，就按照定位把你送到之后你到大厅里去找他，也可以。因为他是从4号线地铁，然后我知道4号线你地铁你上来，哦，他要去上面，对，你要乘车要坐车去成都，你要到上面去坐。对的。去坐，我看我就把你送到东京站。对，他现在在看看那个框，然后会告诉我。可以。哦，对对对。为什么滴滴比出租车便宜？也不便宜啊，感觉都差不多一样。都差不多。就是我们司机拿的收入比较少，因为他这个平台会抽取25%的佣金。啊，我以为滴滴会比较便宜。我感觉也没便宜，跟出租车一样。哎，已经到了吗？没有。我看到他说了 High Speed Railway。那个是高铁新城，咱们去的是北科站。哦，北科站。我站在那个方向。哦，好。我是3号。其实这个世界上这么多国家，它每个国家的对婚姻这一块，它就是都是不一样的。哦，对对对。有的地方就男方都不需要给彩礼，女方还出彩礼之类的。哎，南方吗？我们都是男方出彩礼，男的给女的给。哦。所以很多中国的婚姻这个彩礼还是有的地方挺贵的。哦，明白。都是是不是平时家庭要考虑一习下？俗，每个城市、每个省份的那个文化。给那个啊，那你们要给我多少？哎，你们那边好，2个人。我们也是一样的。也是一样。但是有的家人他们就是不会考虑一下钱的关系，他们就是比较那个平均。对。但是有的他们就是那种的，比如说非常贫穷，他自己没有那么多的钱，他会给你更多的那个压力，让你付更多的。但是如果那个父母出了大学，他什么都不用学了，他就是随便的，对。请与乘客确认好下车地点，并提醒乘客带好手机、皮包等随身物品。So this is what is happening over here. It seems to be like so many beautiful buildings, and then the place looks so cool, and everybody is rushing to go to the other side, the other entrance.